嘿，出来钓鱼了喂！今天咱们驱车直奔柳江县的六兰水库。上次搁这钓的时候，我看见可多莲蓉，今天就奔着一雪前耻来的。今天这鬼天气真是热死人了，还好今天偷了个黑科技过来，还是熟悉的配方，跟我上次来的一样，依旧这么山清水秀。我们开整吧，这里鱼种特别的丰富，像鲤鱼、荷花、草鱼、莲蓉，什么都有。那今天就用个持钱量5克的小漂，灵魂小汁今天还挺丝滑。我们开支加掉泥的海棠、七米饵，30斤以内的鱼轻松无压力。线组用的是咱们云飞鱼的大雾莲蓉6拉3打，然后钩子咱用个5号连贯洞。好嘞，我们开饵吧。上次看那个莲蓉在我旁边游来游去，手痒痒，所以今天我们先开这个志强莲蓉2单，这次势必给它搂几条上来。4杯半，给它开个07、08水比都可以，我们就整它个3杯半吧。先加点这个琼野3菌，然后搞里头3杯半，给它咯楞均匀。好嘞，让它冷静一会儿。洗好了，然后我们给它搂松散，非常蓬松。OK， 我们装盆吧，留半盆备用。浮漂刚刚在醒饵的间隙，我们也调好了，调了个10目这样，前皮泡，以饵料之名召唤深水怪兽。现在带饵下去，露出个1、2目这样。嘿，钓莲蓉嘛，今天的人设就是没有感情的打窝机器。哎，这个钓台离水面贴的比较近，开始有点呼吸口了。果然是来鱼了，刚起竿都被毛到。水灵中正嘴哦，哇，大头宝宝这么小，有见过像李子一样的莲蓉吗？你看看这，就这么掉了，快点去把我拿着网来！天大了，我的地位啊！它就在这里，它都上到这里来了，你知道吗？连杆了，我靠！还有这种好事啊！哎，我靠！小瞧对手了，连跑2条，下面肯定来了一群莲蓉家族。这条不能跑了，超王啊！别拍了，事不过3，再跑就不礼貌了。我也太小了吧！谁家好人连用个鲤鱼似的？你看这条怨气真够大的，直接给人打穿了都。入库吧！哎，终于破规了，你说这整的，补充军火。热死了，身上黏糊糊的，好难受啊！这款号称钓鱼佬专用的挂腰风扇，怎么都吹不凉的？不对呀，你佩戴错了，取出来，调到最大风力，带到后侧腰，然后双钩佩戴。哇，这也太舒服了吧！从后腰凉到脖子，秒变空调衣啊！哎呦，这里的莲蓉好像都是这种小宝宝呢，补充弹药。新开的这些比较黏。给中啦，哈哈哈哈！呀妈，颤颤巍巍，这臂力不行，不愧是蒋小小，莲蓉都是叫小小的。嘿嘿嘿嘿。今天上鱼怎么如此so easy？ 入库吧，燃起来了！嘿呦，站起来了，站起来了！今天真的是站起来了！
来吧，我们美美入住。我服你。抽莲蓉真的是体力活。嘿嘿嘿嘿，建好的正准，入户吧你。还剩这最后一个，哎呀，竟然拔了的手软。好吧，看来我们最后一杆是无望，人生果然是没有很圆满的。但是小满已经胜万全了。我们看看今天的一刻，今天对将来说可是大丰收了。特地借了一个超大雨裤，但是感觉有点小题大做了。我也没想到这莲蓉这么小，中暑了，中暑了。哈哈哈！看我今天的战绩，这起码也得10几尾了吧？我们上次来不是脱杆就是钓小卡拉米。上次钓鱼的时候看到那个莲蓉在我的浮漂周围游来游去，肉眼可见的，看得我牙痒痒。这次终于来报仇雪恨了。今天你就说有没有站起来吧？而且顺便说一嘴，我们今天不是中午来钓的嘛，所以巨热，超级晒。多亏了今天带着这个小风扇，风力大，声音又小，不怕下着雨。啊，今天多亏有它。好了，我们这期就到这里，拜拜，下期见。